同学们，美丽的春天来了，瞧，柳树姑娘正舒展着她那细细长长的枝条呢。同学们，你们喜欢柳树吗？柳树呀，代表着旺盛的生命力。每年的春天，柳树是最先发芽变绿的。柳芽的嫩绿是初春时节最美的颜色，它象征着生命和活力。唐代诗人贺知章就写下了一首流传千古的《咏柳》，请同学们伸出小手，跟我一块儿写课题。我们来看这个"咏"字，能猜猜它的意思吗？看到这个口字旁，你们有什么想法吗？和嘴巴有关，很好。还有吗？用嘴巴去赞扬人，有点这个意思。我们试着给它组一个词，歌咏。借助主词，我们大概就能猜出它的意思了。咏，赞美、歌颂的意思。还记得我们以前学过的咏鹅吗？咏柳是赞美柳树，那咏鹅就是，对了，赞美白鹅。再想一想，咏梅呢？赞美梅花。同学们理解的真到位，带有这样"咏"字的诗题呀，就告诉了我们，这是一首咏物诗。这首诗的作者是唐代诗人贺知章。贺知章，字季真，号四明狂客。贺知章诗文以绝句见长，其写景、抒怀之作风格独特。著名的《咏柳》《回乡偶书》就是脍炙人口的古诗。今天这节课我们要学习的古诗就是《咏柳》。同学们，请听老师为大家示范朗读一遍。《咏柳》，唐·贺知章。碧玉妆成一树高，万条垂下绿丝绦。不知细叶谁裁出？二月春风似剪刀。同学们，你们是不是也想试一试了？那就请你们自由的朗读古诗，注意圈画出诗歌中的生字，将诗句读通读顺。
同学们，你们都读好了吗？看你们读得这么认真，老师想考考你们，这些生字你们都会念吗？我们一起来读一读：咏、庄、思、涛、才。简，同学们读得真好，要注意“思”和“才”两个字是平舌音，请跟我再读一读：“思”“才”。再看，“庄”和“简”是三平音节，我们再读一遍：“庄”。简，同学们，你们读得真好。一起来看这个"庄"字，它是一个左右结构的字，左边是点、提、竖，右边的"女"横画要从点、提、竖的右边起笔。压在横中线上，同学们，你们看清楚了吗？请大家准备好田字格和笔，我们要开始练习书写了。书写前，让我们看一看书写时要做到的三个一：眼离书本一尺，胸。离桌子一拳，手离笔尖一寸。同学们，你们都准备好了吗？那我们一起把"庄"字写两个吧。再看这个"绿"字，它是一个左右结构的字，左边的绞丝旁要写得窄一些。请同学们伸起小手，我们一块儿来梳空。注意最后四笔，点、提、撇、捺。尤其是最后一画，捺画要舒展，你们都记住了吗？我们把这个"绿"字再写一写。Thank you.
学们，其实呀，我们还可以借助生活当中的一些图片来实际生字呢。瞧，这个阿姨在化妆。这些是彩色的丝带，我们把它叫做绦。你们都记住了吗？我们还可以用比一比再组词的方法来实际生字。我们先看第一组，口字旁的"咏"是歌咏，去掉了口字旁。就变成了永远。第二组，化妆，下边的一字底的"妆"是服装。区分了形近字，我们就能快速的记住我们今天要学的"妆"字了。再看第三组。丝绦，条件，发现了吗？丝绦的"绦"的部件不念"绦"，它念"条"，千万要注意区分啊。第四组，裁衣的"裁"和衣服有关，所以它的里边是个"衣"字。里边藏着木的是什么呢？当然就和树木有关了，它是栽树。理解了这些生字以后，相信同学们能更好的把古诗给读出来了。让我们一起再读古诗《咏柳》，唐。贺知章，碧玉妆成一树高，万条垂下绿丝绦。不知细叶谁裁出？二月春风似剪刀。读诗不仅要读出节奏。我们还可以读出味道呢。如果让你用一个字或词来形容读了《咏柳》之后的感受，你会想到哪个字呢？是不是绿、美？诗句当中哪一个句子或者是词语？让你体会到了柳树的绿和美呢？请同学们看课文插图，结合诗句想一想。大家找到的是不是这一句？请同学们读：“碧玉妆成一树高。”万条垂下，绿丝绦。同学们看，这就是碧玉。仔细的看一看，它的外形和颜色，你有什么发现吗？对，绿的透亮，绿的晶莹。我们再看。这是细细长长的柳树。哎，你们发现碧玉和柳树之间有什么关联吗？对，碧玉的颜色和细嫩的柳枝的颜色非常的接近。所以呀，诗句当中的碧玉是用来比喻春天嫩绿的柳叶。一树就是满树，丝绦就是这一条一条
像丝带的柳条。同学们，你们都明白了吗？我们一起来看这个篦子，它是一个上下结构的字。王字在书写时要注意，把最后的一横变成提，给边上的白让位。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十字要稳稳地托住王和白。同学们，你们会写了吗？请大家准备好田字本和笔，我们要开始书写了。相信很多同学已经书写好这个篦子了，理解了这些词语的意思之后，同学们能不能试着用上自己的话来说一说这两句诗的意思呢？我们边说的时候还可以边想象一下画面呢。高高的柳树长满了翠绿的新叶，看上去好像用碧玉装饰的一样。从树上垂下无数好像绿色丝带一样的柳条来，多美的景色呀！让我们一起美美的把这句诗再读一读。碧玉妆成一树高，万条垂下绿丝绦。同学们，你们听出了什么吗？诗人对这柳条是充满了什么样的情感呢？对，诗人喜爱这美丽的柳树。这美丽的柳树，这又细又长的柳树，是谁把它给裁剪出来的呢？请同学们再读诗句，去找一找。大家找到的是不是这一句？同学们，你们找到的是不是这一句？不知细叶谁裁出，二月春风似剪刀。你们找到了答案吗？把二月的春风比作了什么？剪刀。这把神奇的剪刀又剪出了什么呢？诗句当中告诉我们是细叶。我们可以理解为细细的柳叶。
同学们，让我们发挥一下我们的想象，在美好的春光中，春风这把剪刀还能剪出哪些神奇的景物呢？对，春风这把剪刀还可以剪出一根根小草，还能剪出一朵朵小花。你们觉得？春风这把剪刀神奇吗？让我们带着对春风的这份赞美，再读诗句：不知细叶谁裁出，二月春风似剪刀。同学们，我们一起来看这个“剪”字。你有什么好办法能记住它呢？对，用上加一加的办法。上边是个钱字，下边是个刀字底。书写的时候我们要注意，请大家伸出手来，跟着课件一块儿来疏通一下。钱字要写得扁而宽，刀字的一撇要舒展。同学们，你们会了吗？请大家准备好田字格和笔，我们试着把这个"剪"字写两个。同学们，我们再来看看这两句诗，你们还有什么发现吗？看看"不知"是什么意思呢？对，不知道呀，不知道什么？不知细叶谁裁出？不知道。这细细的柳叶是谁裁剪出来的？知道了吗？这是一个疑问的句式。我们再看，二月春风似剪刀。明白了，这句话是对刚才的疑问进行的回答。这一问一答之间。就巧妙地解决了我们的疑问。同学们，你们愿不愿意和老师一块儿来读一读？老师读问句，请同学们读答句。不知细叶谁裁出？我们来互换一下吧。请同学们来读问句，老师来读答句，开始。二月春风似剪刀。学到这儿，你们能用上自己的话来说一说。
这两句诗的意思吗？这些装扮了一树的细细的叶子，是谁的巧手裁出来的呢？是早春二月的风，它犹如一把看不见的剪刀，将绿色丝带随心裁剪。从这句诗当中，我们体会到了作者对春天的赞美之情。让我们怀着喜爱和赞美的感情，一起再来读一读这首诗《咏柳》，唐·贺知章。碧玉妆成一树高，万条垂下绿丝绦。不知细叶谁裁出？二月春风似剪刀。同学们，你们想不想跟着音乐再读一读呢？我们一起来试一试吧。其实，我们还可以用这样的方法来练习背诵，看着文章当中的插图，脑海中想象着画面，这样我们也能把诗歌记在心中。同学们，请你们来试一试吧。让我们迎着春天的诗，与春天撞个满怀。春日，宋·朱熹。胜日寻芳泗水滨，无边光景一时新。等闲识得东风面，万紫千红总是春。绝句，唐·杜甫。迟日江山丽，春风花草香。泥龙飞燕子，沙暖睡鸳鸯。课后，同学们可以学着老师的样子，找一找描写和春天有关的古诗，读一读。品一品，相信你们会有更多不一样的收获。这节课我们就上到这儿，下课。